在柬埔寨吃饭，想表达口味，记住这5个味道词就够了，超简单，跟我学。第一个就是酸，酸怎么说呢？猪就猪想想酸柠檬的味道，好酸。第二个就是甜，甜用柬文怎么说呢？ Paem Paem。心情不好的时候就可以吃一点甜食，吃完之后心情就会变好哦。第三个就是苦，苦用柬文怎么说呢？ Loving Loving。一说到苦就能够想到苦瓜的味道。第4个词呢就是辣，辣用柬文怎么说？ Her 爱吃辣的可以学一下。第5个词就是咸，咸用柬文怎么说呢？ Prai 盐的味道就是 blai。总结一下，酸、猪甜、Paem 苦、Loving 辣、 Her 咸。 Prai 5个词是不是很好记？下次在柬埔寨点菜买小吃，随时用起来。下期见，拜拜。